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金鱼占卜频道。此刻他很想对你说什么呢？所用的牌卡是女巫塔罗牌，配上神秘红玫瑰关系神谕卡、感恩神谕卡还有字卡，总共有三个选项，都是不一样的甜品。对应这次主题，凭着目前的直觉，心中想着温补的他，当下的你最希望与对方一起分享的是哪个选项的美食呢？选好了的话，可以直接点击一下已经准备好了的时间轴。这次要做的主题是，此刻他很想对你说什么哦。Hello， 给选到第一组，感谢你的到来。这次要做的主题是，此刻他很想对你说，到底是说什么呢？抽神谕牌卡一起来看。你要问的就是他，此时此刻很想对你说什么。抽一张主题牌卡，给选到第一组，看一下这个人他此时此刻很想对你说什么呢？好了，以主题牌卡来看，他想说他一直有在留意着你哦。别认为他没有把你放在心上哦，他有在偷看你。他不是你表面看起来那么冷漠的人，他只是装哦，他装成一副不在乎的样子。其实他还是很在乎着你，他没有忘记你们过去的点点滴滴哦，每一个点点滴滴他都好记得。他已经就是迷恋着你都不行了，他认为他单方面的那么的喜欢你，所以他不敢太多的表露自己的真情。他其实是一个比较传统的人哦，他对感情是很专情的，很长情的。给选到第一组，此刻他很想对你说什么。首先呢，他认为你冤枉他了，你误解他了。他并不是你表面看起来那么冷漠的一个人，他还是有把你放在心上，你的事情对他而言还是很重要的。他甚至还会偷看你，或者追踪你回家，跟踪你回家这样子的去，想要多看你几眼。他就是习惯的摆出一副没有表情的样子哦，他是在保护他自己，因为他认为在这份感情中呢，他是比较爱你的一方哦。所以呢，在还未弄清楚你对他的情意之前呢，他想要把对你的这一份深情呢藏在心底。其实他不是你表面看到那么无情的人，你们之间过去的每一个甜蜜回忆，每一个点点滴滴他都好记得。他是一个很传统的人哦，很长情哦，爱上了不是那么容易说断就断的。看塔罗怎么说。此刻他很想对你说的话还有哪些呢？可以选到第一组一起来看。此刻这个人很想对你说什么？他觉得他的日子没有你是超级无聊的，很无趣。他太把你放在心上了，对你的深情，对你的这份热情多到快烧伤他自己。但由于面子问题呢，他就是摆出一副冷冰冰的样子，有苦自己知哦，不让你知道哦，就是在你的面前硬撑的。你是那么的万人迷，你是那么的迷人哦，你的追求者不缺他一个。所以呢，暂时的他呢，就把深情呢藏在心底。他知道要跟你在一起需要，逆着水流哦，有很多阻碍。加上他又不知道你是怎么想的，你有太多的选择了。难道你会选择他吗？他就自卑的认为你可能目前呢，就是有其他更好的选择在你的面前哦，他只能够远远的观望着你，远远的看到你过得好，他就心满意足了。再看，你的一切他都能够接受哦，他见到的你就是那么的迷人哦，什么都那么的美好，连你的缺点他都看成是优点了，因为他真的把你看成是他的恋人哦。他已经坠入爱河了，所以呢，情人眼里出西施嘛，所以呢，连你的缺点他都看成优点那样子哦。
给选到第一组，此刻他很想对你说的话。他说呢，没有你的日子，他超级无聊无趣哟、哦。所以呢，他就是无法克制自己的，一直想要去偷看你的社交媒体动态，甚至跟踪你回家，哪怕只看你的背影，看多几眼都好。他觉得爱上你是一件非常逆着水流的事情，实在有太多的情敌。你面前有很多的选项，其他的选项呢，条件都好不错，所以他不知道你怎么想的，他只好把他自己的心意呢藏在心底。他自卑地认为你可能不会选择他，所以呢，就算对你的热情多到烧伤自己了，他也不愿意告诉你。他就是有苦自己知，在你的面前就表现出一副冷冰冰的样子，表现死撑的、硬撑的，去给你知道他完全不在乎你。其实呢，他早就被你迷倒了。你在他心目中呢，是男神或女神的存在，是很万人迷的，是那么的迷人了。他呢，就是觉得远远的看着你，看到你开心就够了，他就是不敢向你前进哦。他呢，就暂时把心中的这一份深情呢，藏在心底，不去面对的。他其实呢，就是对你的迷恋呢，已经到了那种程度，连你的缺点他都看成优点的。情人眼里出西施嘛，所以呢，这个对他而言，他觉得不奇怪的一件事情哦。看字卡怎么说，给选到第一组。这个人有什么话要告诉你呢？一起来看字卡，他有什么话想说？无论他跟谁在一起呢，他的心一直想着你哦，他无法专心跟别人约会的。为什么你一直不回应他呢？他觉得你可能贵人事忙吧，你没有什么去理会他。在这一生中呢，他从来没有对一个人产生这么强的爱意哦，你是第一位哦。是你激发了他，你令他找到人生的方向与动力。他对其他人完全不感兴趣的，除了你之外，他谁都不要。你带给他的感觉呢，其他人从来没有给过。在他这一生所发生的事情，这么多事情中呢，最美好的就是能够跟你遇见。连他的亲朋好友都察觉到他那么的迷恋着你哦，已经中毒太深了。当时机对了，我们还会在一起的，不是吗？他还是不想放弃哦。给选到第一组字卡来看呢，他说，他无论跟谁约会，他跟谁在一起，他心里一直想着的都是你哦。他无法专心去，接受别人的，他对别人完全提不起兴趣的，他只想要跟你在一起哦。他这一生中呢，从来没有遇过那么令他神魂颠倒的人，你是第一位。他就纳闷，为什么你不回应他呢？他觉得你是不是那么的忙呢？在他的眼中，你可能甚至都没有把他看在眼里，你有很多其他更好的选择，而他呢，自卑地认为他不算什么的，但你依然是那个点亮他世界的人，令他呢，就是找到了人生的方向与动力的。现在他满满的动力就是想要找机会接近你，靠近你，哪怕多渺茫都好，他都不想放弃这个愿望。他还是依然的保持希望着，去相信有一天你们还会能够在一起的。你带给他的感觉是前所未有的，你是那么好，那么的棒哦。他这一生发生这么多的事情，最开心最美好的事情就是能够跟你相遇。他的亲朋好友都察觉到他太过的中毒太深了，对你太过的神魂颠倒了，你难道不知道吗？看这个神谕牌卡怎么说，给选到第一组。面对这种情况，有什么建议供你参考呢？抽三张一起来看，有什么建议？好了，找到安全感吧，别让自己处在不安的情绪中哦。当你不安的时候，你就很容易胡思乱想的，然后呢，制造不必要的烦恼。再看，还有呢，就是如果你认为太乱的话，不妨静一静哦，停一停脚步的，你可以把事情看得更清楚哦，停一停看一看哦。其实还有很多的可能性的，你还是有很多的选项可以做选择哦。
你还是可以做很多的，还有很多其他的选择，做一样事情或达到一个目标。所以呢，别急哦，看清楚情况才行动。看中文字，看来自对方的心声还有哪些？我也有脾气，只是不想失去你。他就是那么卑微的爱着你哦，他脾气都压下去了，为了不想失去你。我喜欢你主动来找我，因为那样我就确认你不会嫌我烦。他就不敢太多的主动，他怕你会嫌他烦哦，所以他就在被动的等着你来找他。其实很多事我都介意，只是习惯性的说没关系。哇，这张张牌卡都在说着他是那么的隐藏他真实的心，就为了就是讨好你，为了不想令你生气哦。好啦，这就是给选到第一组的牌卡分析，希望对你有所帮助，希望你喜欢，看有什么祝福语呢？祝你过一个充满享乐的快乐人生，还有与对方相处满满的幽默感欢笑声哦。谢谢收看，我们下部影片见。如果喜欢，请不要忘了点赞、订阅、分享还有留言哦，拜拜。Hello， 给选到第二组，感谢你的到来。这家召唤的主题是：此刻他很想对你说，到底是想说什么呢？抽成一牌卡，一起来看。你要问的这个他，只是此刻他很想对你说什么？抽一张主题牌卡，给选到第二组的你，看你看此刻他很想说什么呢？好嘞，主题牌卡来看，他说他很高兴遇见你，是你疗愈了他那破碎的心，帮助他重建希望，重建自信。现在的他呢，就是得到了重生的那种感觉哦，都是托你的福哦。他很想要娶你或嫁你，他希望跟你可以永远都在一起。从你身上呢，他意识到了自己需要进步的地方，他觉得他自己变得更好了。每当见到你，他还会心路乱撞哦，他很期待着跟你进一步的发展。给选到第二组，此刻他很想对你说的话，首先你主题牌卡来看的都是粉粉的颜色，他就是觉得你的出现呢，就是拯救了他，帮助他那破碎的心呢得到了疗愈。现在的他好像得到了新的生命哦，对未来呢充满希望，觉得这个世界瞬间变得特别美好，这都是因为你出现了。他很想要跟你永久都在一起哦，他最近都有在想着跟你求婚，或者是跟你结婚，嫁给你或娶你。他希望跟你之间的这个甜蜜的恋爱呢都是可以永恒的。他发现跟你在一起了之后，他慢慢的变得更好了。从你身上呢，他就会意识到自己很多需要进步的地方，他已经慢慢的为你改变了他自己，已经成了一个更好、更阳光、更快乐、更积极向上的人。每当见到你呢，不管认识了多久，他还是会有心路乱撞的感觉。他很迫不及待的想要跟你进一步的发展哦。看塔罗怎么说。给选到第二组此刻，他很想对你说的话还有哪些？给选到第二组，一起来看。他觉得他捡到宝了，你就是他生命中最大的宝物。不知道你怎么想呢？你是不是也是这么想呢？但想要知道，不是如果他向你求婚，你会答应吗？他好想要公开你们之间的恋情，让大家都祝福你们，让大家都参加你们的婚礼这样子哦。有什么他可以为你做的吗？他很想要为你付出的更多，想要你更爱他，更就是怎么说呢，他想得到你的芳心，想对你献殷勤。但这个人他觉得他自己现在是比较有心无力的那个样子哦，好像有很多阻碍。再看，他
他一直想向你前进，想得到你的芳心，但是一直找不到机会或找不到方法，不知道该怎么做。最近的他晚上都睡不着啊，会一直想着，想打听更多你的喜好、你的消息、你的事情，想懂你更多。很希望着这个感情可以公开哦，就是很希望你可以对他更多的敞开心房，给他知道你真实的想法、心意是什么。因为如果他不知道的话，他就会觉得很不安全感哦，他要通过了解的更多，他才会更有安全感。没什么是不愿意为你做的，尤其是他给过的承诺，他想要告诉你他是一个可靠可信的人，他是值得你托付终生的一个人，请你考虑一下，如果他向你求婚，或者他想要进一步发展，希望你不要拒绝他哦。他对你就是已经下定决心了，无论多大的障碍呢，他已经做好准备豁出去了，就谁阻碍呢也不会妨碍他去前进的，你已经是他这一生最大的追求。可以选到第二组以塔罗牌卡来看，此刻他很想对你说的话，他很庆幸自己能够遇见你哦，他觉得他生命中最大的宝物呢就是遇见你，是上天赐给他最棒的礼物。他呢很对你感到很兴趣哦，晚上睡不着会一直打听你的消息，想知道更多你的事情哦，每一个细节小小的细节他都不想错过，你的喜好是什么，你的过去，你的点点滴滴，你对未来的追求，他什么都想知。他目前是认为呢对你的认知不够的，不够多，他也很想知道你的心意是怎么样的，你是否也觉得他是一个很不错的人呢？他很想大家都可以敞开心房哦，没有秘密哦。这个太阳牌卡的到来，他希望大家可以就是可以心连心，做更多的沟通，让这个感情可以更阳光的、更健康的这样子的去发展哦。他是以结婚为目标跟你来往的，跟你发展的，他是有这个结婚的想法哦，让大家都可以知道你们是一对的，想得到大家的认可与祝福。当就是你对他有隐瞒或者对你的事情知道不够多的话，他就会很没安全感，他是会想要通过呢就是实体上的知道更多你的讯息呢，他才会感到这个感情比较稳固起来哦，所以他一直努力的很用力的想要对你献殷勤，可能会甚至用力过头的，希望你别吓到，希望你别逃跑哦。他用力过头的就为了想要就是得到更多你的芳心，想确认一下你更喜欢他，他想要你知道呢，他是一个可信可靠的人，他是可以值得让你托付终生的一个对象哦，不妨考虑一下接受他的，希望你别拒绝他哦。你给他的感觉就是优柔寡断吧，他就是开始就担心着这个感情不稳固，你越是优柔寡断他越担心哦，然后他就会用力过头的去把你抓得更紧哦。看字卡怎么说，给选到第二组，这个人有什么话要告诉你呢？一起来看字卡，他有什么话想说？他知道他有时他的起心动念会比较自私一点，他就是不想跟别人分享你，他要你完完全全只对着他，他承认他是自私的，他就是不想跟别人分享你。他知道你们之间是有缘分的，是命中注定要发生的，要在一起的，好想要好好的照顾你，要请你给个机会让他来照顾你好吗？他无法接受别人，如果你要他等你，他愿意为你等待，因为他别无选择，他只想跟你在一起。你应该知道你已经拥有了他整颗心哦，他整颗心都交给你了，他支持着你哦，你无论做什么选择他都会支持你。如果你发现有一天他不够好，那该怎么办呢？他很没安全感哦，他好担心你对他只是三分钟热度，他已经失去兴趣去跟你争论什么了，他只想要跟你好好开心的去度过每一天，过去有什么争论的话就算了吧。给选到第二组一字卡来看呢，他强调了两次，他说他承认哦，他自私的，
因为呢，他不想要跟别人分享你，他对你已经有占有欲了，他无法接受你的心中有别人。他知道你们是命中注定的，他说你就一心一意的去接受他吧，你们是，他才是你的真命天子、真命天女哦。希望你给他机会靠近你，来照顾你，他会好好的对你的。如果你要他给你时间，他尊重你的这个要求，他愿意给你这个空间。他也无法接受别人，他愿意为你继续的等下去哟、哦。你应该要知道，你已经成功的把他整颗心偷走了，他如何去爱别人呢？他好担心，如果这个感情只是三分钟热度，那该怎么办呢？如果有一天你发现他不够好，那该怎么办呢？他其实是很没安全感，造就了他那么的占有欲哦，想把你抓得更紧哦。他已经不想再跟你吵了。过去无论发生什么事情，就算了吧。他只想要跟你好好的幸福过每一天，他不想失去你。看这个神谕牌卡怎么说？抽三张给选到第二组。面对这种情况，有什么建议供你参考呢？抽三张。好了，就是尝试新事物吧。不妨呢，就是去冒一下险哦。比如你过去一直不敢知道的，可以去面对一下哦，心中的恐惧啊，需要去面对。然后呢，你可能会发现更多姿多彩的一个世界。保持积极、主动一点哦，在这份感情中呢，乐观一点，多一点的笑容，正面一点的话呢。你会发现对方更喜欢靠近你哦。再看，还有呢，别那么的白目哦，多一点的敏感的去察言观色的。就有些的事情，对方可能没有说，但是他已经从他的举止方面呢表达了。如果你足够敏感，你就可以，更知道事情是怎么回事哦。看中文字卡来自对方的心声还有哪些，给选到第二组一起来看。我希望睡前最后看到的是你，想跟你一起生活。还有呢，我很怕我说错某句话或做错某件事，令你心情不好。他跟你相处都很小心哦，很照顾你的感受。别说我变了，有句话叫拜你所赐。他都是因为你怎么对他，他就怎么对你的哦。好啦，这就是给选到第二组的牌卡分析，希望对你有所帮助，希望你喜欢。看你什么祝福语呢？祝你充满愉悦、开心的情绪，与对方好好的度过每一天，过一个令你满意、满足感满满的人生。谢谢收看，我们下部影片见。如果喜欢，请不要点赞、订阅、分享还有留言哦，拜拜。Hello， 给选到第三组，感谢你的到来。这下他们的主题是，此刻他很想对你说，到底想说什么呢？抽神谕牌卡一起来看。你要问的这个他，其实此刻很想对你说的是什么？抽一张主题牌卡，给选到第三组的你，看你看此刻他很想说什么呢？好了，以主题牌卡来看，他觉得你们之间是有灵魂之间的连结哦，就好像前世就已经认识了，他就直觉告诉他你是他的人生伴侣，他想要永远跟你在一起，他已经对你上瘾了，他产生了依赖，没有你不行。你是那么的吸引他，你是那么的有诱惑力，在他的眼中，没有其他人比你更加有吸引力。对你是很热情的，满满的爱火在心中。他好想要你确认你知道这一点哦。他是很大的决心想跟你在一起的，他不想放弃。给选到第三组，此刻他很想对你说什么？他说呢，他的直觉，他冥冥中觉得你是他的灵魂伴侣哦，前世就已经认识了。前世已经做了约定了，约好了今生就要成为彼此的人生伴侣了。所以呢，无论多大的障碍呢，他想要给你知道，他下定决心了，就是要跟你在一起。
他对你已经上瘾了哦，中毒太深了，你别让他停下来，他停不下来。在他的眼中，你是那么的有诱惑力，有那么的大的吸引力。不管你怎么看你自己，在他的眼中你是最迷人的。他心中对你的这份热情呢，已经多到快盖不住了，快烧伤他自己了。他快疯了，再不说出来，再不表白的话，他觉得他就会疯掉哦。看塔罗怎么说。可以选到第三组，此刻他很想对你说的话还有哪些呢？这些都是他憋在心里好久了，想要告诉你哦，不想再隐瞒了。他很需要你的爱，你的陪伴，你的施舍，他需要你就对了。他内心很大的挣扎，他本来就不是一个勇敢的人，但是面对这份感情呢，他竟然变得那么勇敢，因为他太喜欢你了。你已经是他的中心点哦，他的全世界。他很迫不及待的想要跟你进一步的发展，想推动这份感情前进。不管过去呢，他跟你之间有什么误解，他希望你都能够原谅他，告一段落，大家同心协力的合作，创造一个更美好的未来。他很果断的就告诉你哦，他决定了将来要儿孙满堂的对象就是跟你哦，只有你，是你太过的迷人，魅力无法挡哦，令他心中就是很坚持。为这段感情呢，他已经这个暗恋还是什么，他已经好几个晚上没有好好的入眠哦。给选到第三组，此刻他很想对你说的话，以塔罗牌卡来看，他说他憋在心里对你的这份爱意呢，已经憋了好久了，他暗恋你好久了，他已经不想再隐藏对你的这一份热情，再长下去他快要疯了，他想直接的告诉你哦，他是爱你，他不能失去你，他喜欢你。他本来就不是一个勇敢的人，但是这份感情竟然令他呢，就是变得那么勇敢的去表达自己的爱，因为他太喜欢你哦，他很需要你，哪怕只是施舍你的时间，你的爱吧，他不想没有你，你已经是他的全世界了。他很迫不及待的让这个感情有一个结果，想推动这份感情前进。自从你出现了之后，他发现呢，他遇到了他一直寻寻觅觅的那个对的人，就是前世已经约定要在一起的那一个人。不管你们过去有什么误解，他希望你可以原谅他，大家往前看，同心协力合作的去创造一个美好的幸福的未来。他呢已经果断的做了这个决定，如果他要就是组织家庭儿孙满堂，那个另一半一定是跟你了，没有其他人可以跟他完成这件事情。他现在心中呢就是很坚强哦，是你给他这个力量的，去面对一切的障碍困难。这份感情真的令他伤脑筋哦，晚上会失眠睡不着的。他知道了，他就是真的对你认真了。看字卡怎么说，给选到第三组。这个人有什么话要告诉你呢？一起来看字卡。他有什么话想说？他需要一点空间去疗伤，他受伤了，他经常梦见你哦，他要把你忘记，他做不到。你经常在他的梦中出现的，跟你分开的日子里呢，他意识到了他自己是那么的不能失去你。你可以永永远远只属于他吗？可以永远在一起不分开吗？他觉得跟你之间有一个好特别的连结，是他从来没有在其他人身上产生过的一份连结。请你让他知道吧，你要怎么样，你要他怎么做，你才会感受到被爱呢？你的爱的语言是什么？他不喜欢某个人哦，就是他的情敌吧，他就总觉得你跟那个人好像有路的，
他不喜欢见到那个人哦，就当跟你约会呢，你别带那个人来。感谢上天哦，就是让他能够跟你遇见的，他觉得自己很有福气。他后悔他过去做错的一些事情哦，就希望你别因为那件事情不再给他机会了，他想要你原谅他。给选到第三组一字卡来看呢，他说给他一点空间哦，他受伤了，他需要一点时间去疗伤。放心，他没有把你忘记，你经常出现在他的梦中哦，你要他把你忘记他是做不到的。跟你分开的日子里，他更加的清醒的意识到自己是不能没有你，他发现他已经完大了。你可以永远在他的身边不分开吗？我们可以永远都在一起不分开吗？他觉得跟你之间有一个很强的连结，很神秘的，很特别的连结哦，是他前所未有的，其他人从来没有给过他这种感觉，就是灵魂伴侣的这种感觉吧。请你告诉他吧，你要他怎么做，你才会认为他是爱着你的？你的爱的语言是什么呢？他不想你一直就是跟另一个人有一个来往哦，他不喜欢那个人。每当跟你见面呢，请你别带着那个情敌哦。他就是看到就是眼睛不舒服，就是心也不舒服，看到你们两个同时出现了，他就是不喜欢。他很感谢上天哦，让他可以跟你遇见的，他觉得自己实在太有福了。如果他过去做错了什么，他现在已经很自责了，他已经很后悔了，就希望你别因为这件事情呢就跟他就是翻脸，他希望得到你的原谅。看这个神谕牌卡怎么说，你选到第三组。面对这种情况，有什么建议供你参考呢？抽三张一起来看，有什么建议？好了，以一个优雅的姿态，比较温柔的方式呢去处理问题哦。不一定什么都要大大声的，或动刀动枪的。就是给过的承诺不要忘记哦。再看，如果可以的话，给彼此多一点的陪伴吧。陪伴是很重要的，尤其是在一段关系里哦。看这个中文字卡，来自对方的心声还有哪些？给选到第三组一起来看，来自对方的心声。对不起，是我高估了我在你心目中的位置。他发现原来你没有那么的重视他，他过去误解了，有一点不开心哦。不是不主动，只是因为我知道感动不了你。我不怕等，只怕你最后选的不是我。有一点伤心哦，要照顾一下。好啦，这就是给选到第三组的牌卡分析，希望对你所帮助，希望你喜欢。看你什么祝福语呢？祝你保持冷静的、平静、清静的心呢，顺利的处理一切难题，找到幸福，与对方幸福的走下去哦。谢谢收看，我们下部影片见。如果喜欢，请不要了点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还有留言哦。拜拜。